钱江吃货朋友们集合了，乐美享美食街全新开业。追剧必备，夏天爱吃的冰淇淋波比艾斯，爱吃韩式拌饭就选朴大叔。这里还有小吃市集，好多种小吃，每一家都有拿手好菜，闭眼不踩雷。多家门店齐入驻，好吃不重样。超多美食不重样，甜的、辣的、香的、鲜的全都有。家人们，不管是上班族、闺蜜下午茶、朋友聚餐、全家逛吃，来这里通通满足。场地宽敞，品类超全，性价比在线，而且氛围感直接拉满。忙碌辛苦了一天，当然要好好犒劳自己，不用东奔西跑，来园林路乐享美食街，吃喝玩乐一站式搞定。